黄圣依拍戏时头部被砸流血，乘风破浪的姐姐们先后受伤。上海热线8月11日下午，黄圣依粉丝团发布黄圣依受伤的视频，配文姐姐刚刚拍戏被道具砸到头部，求没事。从视频上看，黄圣依右手用纸巾捂着右侧额头，纸巾上血迹斑斑，看着舅舅感觉很痛。虽然黄圣依的脸部被挡住，但依稀可见她的表情很痛苦。据黄圣依粉丝团，黄圣依受伤是被剧组的道具从天而降砸到的，已经去医院治疗。在节目中，陈松伶还特意穿了一件背后印有 I can feel my legs 的 T 恤，真的好应景，姐姐好可爱。郑希怡在第四次公演时，在彩排时意外受伤，医生告知无法继续完成舞蹈。8月10日，同样参加《乘风破浪》的姐姐的袁咏琳发誓，频称自己遇到车祸，在高速上被后方的大车追撞，幸好有绑安全带，并无大碍。《乘风破浪》的姐姐们最近真的不太平，希望姐姐们照顾好自己，不要再受伤了。